这就是传说中的绝世武功，蛤蟆功了吧？睡到半夜，完了吧？我这一看枕头还在，人没了。一回头，哎呀妈呀，掉缝里去！哎呦我天，这这个解释，哎呀我天，这咋掉下去？自个儿都不知道啊！啊，起来睡！哎呦妈，这喊哪了？哎呦我天妈呀，起来呀！哎呦我的妈！哪里啦？这家还放屁呀、整死谁呀？管天管地，管不住我打嗝放屁。你干嘛，老公？现在是半夜1点钟，被子全被男朋友抢走了，冷的嘞。哇，睡觉还有管弦乐听，美的嘞。哇，又给我挤到床边了，有劲儿的嘞。哇，一个屁给我崩醒了，香的嘞。我想知道，你们的男朋友睡觉是这种姿势吗？这是什么？上了一天班，坐了一天的板凳，睡觉还要坐板凳，睡好你。我。con về, con đã bảo rồi hết nhạc con về。你没有打火机。A club isn't the best place to find a lover, so the bar is where I go。了我的心。好油啊，老婆，快睡觉吧，太晚了，快。刚要睡着，努力尝试继续睡，完了睡不着了。老公，做梦了啊！我说梦到我从楼顶上摔下来了。是梦的，哎，别怕啊，睡吧。这回能安心睡觉了。完了，还是睡不着。他现在凭啥睡得这么香？不能这么饶了他。我睡不着，你也别想睡着。老公，又做噩梦了。我他妈还没睡着呢。你别笑。哎呦我的妈！哎呦我的妈！